大家好，我是付子芳。最近在 YouTube 看了很多 UP 主，他开始做一个发短信给前女友、发短信给女友、发短信给妈妈，然后用一首歌的歌词来做。那么今天我想 take a spin on this idea，我想跟你跟迷妹说，所以我选择了一个周杰伦的歌，然后我要跟这个迷妹表白。我们开始吧。你好，你好，我们开始吧。芳芳有事找我吗？好开心。我也想啊。我操，芳芳啊，别废话了，脱衣服吧。啊，真的吗？我也每天都在想你呀，你是不是喝多了？我不管，我不管，我不管啊！幸运来得太突然了。芳芳，我现在买机票去找你，好不好？我现在去英国找你啊。我已经在看机票了，那我们现在是不是在一起了？我本来要跟你表白的，你是不是在玩真心话大冒险？我不管，我不管，我不管，我要给你生猴子啊！怎么感觉有点眼熟？他是不是知道这个是一首歌？芳芳是在用歌词撩妹吗？啊，他知道，妈蛋，我是妹，撩我别客气。是我是我是我，I'm yours，我是你的。我要死了！我就知道晚睡的人运气会很好。我要死了！别废话了，脱衣服吧！啊，你在说什么？我就跟他说一下，太长时间了，他还是觉得是真的。听过这首歌吗？好好听，你可以帮我翻译成英文吗？发这个表情啊！天哪，爱情走得太快。就像龙卷风，可我还是想生个猴子给你。翻译成英文：My heart is broken。首先我要跟这个迷妹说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就是开玩笑，不要生气啊，不要生气。今天的视频我就拍到这儿了，如果你喜欢，你可以关注我付冷芳，你也可以 at 我。为什么要 at 我？我也不知道，但是你可以 at 我在微博，然后微信公众号也有，什么都有。也可以投硬币。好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